过敏性哮喘遇冷发作该怎么办？屏幕前的你是不是正被这个问题困扰？下面我为大家介绍几个缓解小办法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你。过敏性哮喘患者遇冷一发作，因低温会导致气道黏膜收缩，引发支气管痉挛和炎症，出现呼吸困难。发作时需做好以下几点：第一，立即停止户外运动，回到室内温暖且通风处休息，避免寒冷环境加重症状。第二，可使用沙丁胺醇、特布他林等快速起效的支气管扩张剂缓解症状。若已有治疗方案，需按医嘱用药。第三，做好自我管理，规律吸入糖皮质激素，或在医生指导下口服抗过敏药，通过规范干预稳定病情。第四，密切观察症状，若呼吸急促加重、咳嗽加剧或用药后无缓解，需马上就医。总之，遇冷发作时要尽快采取上述措施，同时做好预防，以减少发作频率和程度。